许若曦今年到目前为止呢，是拿下了2胜1败的战绩。而将比赛正式展开，许若曦第一颗球，岳振华出棒打到了三垒，防区刘继荣反手拦下来，起身传向一垒，抓到了。好的守备。打击轮到了江坤宇，同样是打成了那一滚地球，游击防区刘俊伟这一次站稳脚步，再传6-3的刺杀 ，two out。的手感是可能四月份还非常好。这球同样是往地上打，在一二垒之间，李凯文4-3的刺杀。月中旬才被拉上一军，这是他连续第三周担任先发投手，还蛮连的。两好球，这个球速被领先了以后，他还可以跟你周旋。哇，这个打击也是在满球数的情况下滚地球，但滚过了对方的守备范围，不同的棒次。我有一点是打，应该是前年吧，打第一棒是打的比较多。要两换。于谦这个高球被李海威扫到了右半边，不过来看一下，最后是要交给中外野手来处理，岳振华完成了接杀。这个球打者挥棒落空，迪里基老遭到了三振，也结束了一局下半龙队的进攻。外籍的这个左投手会下来对付。两好一坏，这一颗变化球最后上陈俊秀挥棒落空，遭到了三振。而出了一年了，目前为止40场比赛3.1%的打击率，有6轰。但这个滚地球被刘俊伟给拦了下来，行进间传向了一垒，抓到了曾颂文。会有受伤的时候，那这个就是你可以替代他的最好的机会。张世豪最后是遭到了三振。对，把你最好的表现出来就好。哇，这篮打拨到了中间方向，距离刚好够，落在了两位守备员中间。只能跟选手多讲，哎，基本上棒球上的那些语言不会很困难。再来一次，这一回岳振华中招了，挥棒落空 ，IK。打第一个球，这个球角度够刁钻，有一手扑下去拦不下来，岳振华绕过三垒要准备回攻本垒，左外手的回杀球是来不及。两好三坏，这个球敲到，但是打得并不扎实，在中左半边，最后林孝成冲上前来完成了接杀，也结束了黄山军在3局上半的攻势，导致他的左膝前十字韧带断裂了。对，我们先回到场上看一下，修正一下直球的进垒点，要手术啊。最后这一球让林孝成挥棒落空。特别是拿来对付左打者，郭林信打第一个球穿越了右半边的防线，成功6次。两好球之后，这个球打得够准，越过了中间方向。郭林信这个时候要轻松的准备上三垒了。李武经纬稍微蹲在外侧，打击出去内野的滚地球，江坤宇往前进，接到球之后甩向一垒，抓到了出局数。蛮到位的。曹总有打算跟着 AI 教父的脚步吗？不一定，会参考，会参考。最近是超车了统一狮队，打上了右半边穿越防线形成了安打。陈俊秀这时候来到了二垒，很难跟连记这个对抗。这一球最后摆在了张角的外角，让打者挥棒落空。一出局垒上的跑者并没有往前推进了，这个球勾到了右半边。达摩一样接到球之后踩垒包，今天的第60颗球，直球对决打者岳振华没有出棒，站着不够被拉掉。哇，好三坏，这一颗球其实黄国豪一开始也不这么笃定，但最后是等到了4坏球保送，得点圈，但是没有办法得分。对。这一棒打向了三游方向，最后先传二垒，再转传一垒，结果 double play。哇哦！这个时候叶总是立刻比出了手势，要提出挑战。看一下哈，看起来刘继荣是蛮明显的找到了。那投手会蛮辛苦的。比出了 safe 的手势，龙队挑战成功，传得蛮准的，是因为这样节省蛮多时间的。这个时候垒上的跑者想要走，林无敬伟的传球力道短了。捕手有一点阿碧鲁认为说刚刚拿莫这个挥空有去挡到林无敬伟的传球哦。对，所以林无教练立刻上来。对，所以总教练有出来哦。看一下这个是挥空哦。
打者挥棒落空之后，铃木敬伟先挡到哦。那拿莫样这边右脚其实有踏到打击框框上，铃木敬伟要去接球，不过确实应该也是受到拿莫样的影响。对，后段棒次是没有能够从于谦的手中过关了。这个球往空中打，在中间方向，岳振华往后退，已经开始在找球了，完成了接杀。刘基宏想要借由掩护进站三垒没有问题，则对方投手的爆头加上球队的进垒，这可以跑。这个球刘基宏要冲回来捕手，球传过来已经来不及了。于谦提前落地的变化球给龙队机会，刘基宏又得到了一个免费的垒包，跑回了龙队的追平分。没有被对方打安打，但是掉分了，于谦应该会觉得蛮懊的，但最后他还是解决掉阮成林。我两好两坏跟一好三坏的话，当然是有差别的，差很多。最后这球再来，结果主审认定还是一颗坏球，铃木敬伟是获得了四坏球保送。第一个球一样是用短棒的方式，刘基宏捡起来传下一垒，结果传偏了。哦，传高了。这个球铃木敬伟有机会再往前多进个垒包。而执行短打的岳振华是平安抵达一垒啊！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画面都是刚出发的时候前几步，那希望能够做出最正确的判定。所以给出了是安全的手势，这代表龙队是挑战失败啊！也考验徐若曦的解围能力啊！这个时候垒上的跑者要发动盗垒，三垒跑者也启动了。李凯文接到球再回传过来，铃木敬伟在三垒盗垒，今天遭到夹杀出局。这一次的双盗垒战术最后是失败收场。两好三坏，这一球偏高，并没有投进好球带。这是单局徐若曦第二次的四坏球保送，可能。坏球比较多，许基宏拿第一个球，内野的冲天炮，刘基宏是由他来处理，完成了接杀，两出局，一二垒有跑者，陈俊秀面对这个变化球没有出手，主审拉弓判定是第三好球进垒。今天前四局龙队的打线挤出四支安打，另外获得一次四坏球保送，再来一球，这个球失投了，也被刘基宏给掌握住了。九颗球的对决，为雄队的游击手是掌握住了机会，能够把先发投手该负责的局数给完成。哇，这个球缩短出棒的轨迹，打在了两位外手中间的空档，这会被跑回来。球入力之后再往后滚，刘俊伟绕过三垒要准备回来得分。五局下半，龙队的攻势有了好的串联，林孝成一口气滑上了三垒。这一支长打带有一分的打点，不想要在比赛前半段比分被拉开，打向了右半边，接到球之后，陈俊秀。我等着郭天兴送上门来了。对，这如果可以形成外野高飞球就够了。这个球打向了一二垒之间，岳东华搭配一个小跳跃，轻松的把球收起来。挤压到了哈，轮到给力的巩冠。一个球出手打穿了三游街，形成安打，所以林孝成回来了。给力杰老在五局下半建功，龙队再添一分。打向了右半边，陈秀出来接球之后回头找垒包，抓到了第三个出局数。徐若曦在前面五局的投球曾经有过两次的三上三下，蒋志豪把这个球捞起来，在中右半边落地安打。今天中信兄弟第六棒打者的首安，攻势也不错。这球挥棒落空，王正顺遭到了三振。哇，我有保送，被脚偏低，让岳东华获得四坏球保送，所以这是徐若曦今天第四次送出四坏球哦。五支安打，但是投了四次保送。一好一坏，这个外角球被扫到了中间方向，飞行的距离还蛮远的，不过郭立信已经转正面完成了接杀。让双方的分差也接近了。刘基宏这一棒是打穿了三游之间形成安打。刚刚画面上看到了詹子贤也在比赛的中半段上场接替了。对。这个时候垒上的跑者要发动盗垒，结果被抓到了，球是一个弹跳才进到了詹慧宇的手套。前面那一次再看岳振华那个打击有没有状况，应该是裁判自己请求用这个电视辅助判决。哎，这个角度看起来好像有争议，结果蛮清楚的。
刘基荣好像蛮常碰到这种需要挑战才有办法确认判决的情形啊。比出了安全的手势，所以龙队今天是两次挑战，两次成功，都成功。这时候南木一样把短棒给端出来，点了左半边。王海成自己下出来处理，传下一垒有抓到，中信兄弟的分数都是维持在领先哦。来看一下王海成自己接起来，先把三垒跑者给逼退，再传一垒。对，没错。于彦青嘛，李正昌、吴俊伟，对。哇，但刘俊伟这一次被王海成触身球保送。嗯。下一球就是这个半局的第20球，打在投手正面没有拦下来，江坤宇扑下去没有挡住，刘静安回来得分，林孝成接再补上一支40的安打。当然他还有一个张佑明嘛，他也常打第一棒。这个球打在了三垒的界外区，遭到王正顺的接杀。第一个球，岳振华积极的出手，扫到了左半边。林孝成往后退，已经举手示意，由他来处理了。陈俊秀跟曾颂恩有串联起来，但最后分数没有回来，对，没有回来。刘基宏这一次行进间的接传也没有问题，抓到了打击的江坤宇。徐若曦投的嘛，他也投了保送，两个保送，所以那一局其实有很好的机会。拉回来，拿莫一样反手拦的漂亮，最后传给下球不会的郭玉正，抓到了第三个出局数。这个滑球，曾颂文逮个正着，扫到了左半边，来看一下飞行的距离够远吗？全垒打，曾颂文今天球季第三次在台北大巨蛋开轰，八局上半帮助中信追成了2-4。我曾颂文真的特别喜欢在台北大巨蛋比赛啊，他的主场。今年球季个人的第7号全垒打出炉，对。一个比较内侧的，我觉得是他的，应该是一个变化球，好在内侧。哇！接下来林凯威的下一颗球直接招呼到了詹子贤，触身球保送。林凯威这个球控制并不理想哦，我当然发生在全垒打之后，这会让詹子贤可能有一些情绪会起来哦。没错，用那个球的甜蜜点就出去了。三坏球之后，最后这颗滑球没有投进好球带，代打的陈子豪是获得4坏球保送。龙队在八局上半提前压上了陈冠伟。迪迪要往外角蹲，这个球打得并不扎实，在内外野的交界处，李凯威往后退，掌握到落点，完成了接杀。然后没错，选择把一个洋将的扣打用在中继后援。这个内野滚地球在一二垒之间，李凯威接到之后，拿莫亚赶紧回到一垒，4-3的刺杀，有惊无险，化解了八局上半继续掉分的危机。2-3的满球数，刘基宏把这个球放掉，结果主审判定是一颗坏球，盗垒成功出现。最后这一球擦棒被捕，球在高宇杰的手套里头是没有问题的，才开始有这种要短棒的策略。没错，接下来面对李元兴的变化球，冉成林挥棒落空，一好两坏，刘俊伟这个球捞起来在左外野方向，来看看飞行距离够不够远呢？哇，出去了！刘俊伟，哇，今天真的是龙队能够抢下领先的大功臣啊！八局下半为球队追加保险分，这一发全垒打又是吹在大巨蛋了，我相信刘俊伟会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哦。没错，职棒生涯的首轰就出现在了台北大巨蛋，这个打击应该会慢慢的这个有加温的效果。高角度的速球掉到了打者林孝成，挥棒落空，遭到三振。好像到巨蛋了，人数突然增加很多。对，我不要说认养，但至少来到这边办比赛，职棒球队的意愿是高的。是。九局上半，陈冠伟继续留在场上，面对江坤宇三颗球投出了三振。再接着林孝成的安打。
徐志勇这一棒送到了中间方向，郭天信是由他来处理，往右手边移动，完成了接杀，文化球攻在外侧。接下来这个陈俊秀大棒一挥，在左半边李耀成往后退，往后退，来到了警戒区，距离还不够远，遭到了接杀。比赛结束，在九局上半，陈冠伟投出了三上三下的半局，因此最后的结果，郭雄队是以6-2打败了中信兄弟，避免了这个系列赛遭到对手横扫，同时也终止了近期的3连败。将比赛呢，刘俊伟击出了生涯首轰，徐若曦今天5又3分，这局投出了本季新高的8次三振哦，也拿下了胜投的资格。